嘿哟，大家好，然后我是娜娜，对，然后我们今天是来我们最新一节漫舞节，然后对，然后今天是4月4号，好不吉利啊！等一下，为什么今天之前会不吉利？好啦，然后现在时间是12点44分，当然是凌晨啦。然后4月1号才过去不久嘛，也就是愚人节对不对？然后有哪一位大叔有被整呢？那其实我那一天没被整啊，我反而是星期四那一天有被整，就去学校的时候，然后坐下来拿书拍我头，然后叫我朋友起来的时候，他就说：“娜娜，为什么你星期二没来学校？”我那时候真是吓坏了，你知道吗？因为星期二我记得就是说老师好像是生病请假没来学校吧，所以我们不用去学校。然后他就说：“我们都有来就你一个人没有来那我真的是吓傻了，我还以为我又错过一节课还是怎样，然后就看他们的表情越来越不对劲了，然后就觉得我又被骗了，更。我每次都被他们整就学校的同学很爱整我，因为我记忆不是很好，然后他们就每次各种整有没有？然后有时候就要找我出去的时候，都说出来了，有帅哥了，坑了，有帅哥我不一定要会出去啊，对不对？有没有？除非你们请客我就会出去，对不对？好啦，说一些生活上的事情而已啦，然后。这一些嘛，我现在我也不知道说啥哦，对了，我上个星期就去海边玩，没有啦，其实不是叫海边，是一个休闲区这样吧，对，因为它里面不只是有海边，它还有那种水上乐园，它还有那种游泳池这样，然后还有酒吧，什么都有，酒吧就那种。在海边旁外面那种酒吧，你知道吗？然后你去看那边很多酒瓶，然后就好像可以调酒这样，感觉有点酷。然后那个房间就超大的，就差不多就是一个公寓这样的那种房间。然后有几个房1、2、3，有3个房，2个卧室吧。三个卧室，两个那个叫 washroom 叫什么？不是，2个冲凉房冲凉房加厕所啦，还要洗背啦。我想不到那个词这样，然后就整个就超豪华的感觉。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我妈会带我去旅行，真的是难得啊！就跟你说，因为我妈跟你们说，她很少花钱的所以她会带我们去旅行，真的是一个奇迹，不知道是中了头奖还是什么的，不知道啦。不是我妈会话。然后我真的不知道说什么的有时候就叫我做毛线但是没有话题你们以后帮我想话题好不好？就你们这个星期就想下个星期的话题，然后下个星期想再下个星期的话题，这样也蛮好的。因为我这个人就本身就不是很会找话题对然后就又想跟你们比较接近这样，但是不知道有什么办法嘞。然后我想想还有什么东西可以说哦，对了，最近可能会比较早睡，对，所以影片有时候会没有做到，就先说一声对不起了，对因为我不能再迟睡了。我要早点睡再熬夜下去身体可能会咔嚓这样。所以必须要早睡了，对呀。还有什么？我想想，应该没东西了吧？哦，对了，我电脑显示卡就昨天朋友帮我锵，然后就更新啦，耶！所以应该有蛮多游戏可以录了，所以以后应该会增加那个游戏这样，对就会更多游戏
给你们看这样，希望你们会喜欢影片啦。然后我先在这边说声对不起啦，因为有些人说我的影片没有什么乐趣，但是这也不能怪我啊，对不对？因为我电脑在客厅，然后我客厅的旁边就是我婆的睡房，然后我婆10点就睡了，所以我就不能太大声，而且我是半夜录影的，对啊，不然的话现在晚上我家都很吵啊，然后就先说声对不起啊，因为真的不能玩得太疯，等下乱乱尖叫我婆起来的话就不好啦，对不对？不能打扰老人家睡觉。对，所以就可以在这里说声对不起啦。等以后如果可以的话，就长大了，然后搬出去住，然后就可以玩得疯疯一点。这样的话应该会比较有乐趣吧？对。好，然后我觉得我们这一期就到此了，耶！然后如果喜欢影片的话，给按个赞，然后随时继续我找我更新影片。所以就这样啦。哦，对了。希望你们有一个快乐的星期五，耶！